家还记得之前在 Steam 上大受欢迎的 Death Coming 吗？现在可是要登上 Switch 的平台咯。什么？还不知道这一款游戏？那赶快来看一看我们的详细报道吧。Death Coming 是一款由 Next Studio 开发，于2017年在 PC 平台上推出的非线性故事益智游戏。作品在当时就受到许多玩家们的好评及喜爱，随后也陆续推出了 PS4 版以及手机版，如今更是要跨上 Switch 平台跟大家见面啦。在游戏中，玩家将扮演一位不小心死亡的倒霉鬼，但却也因此意外被死神相中，而成为了他的助手，并开始学习如何运用意外事故夺取他人灵魂，来帮助自己获取积分。过程中，玩家不能直接性操控角色行动，必须善用城市间的场景物件来制造意外，而且还要时时闪避天使的巡逻，要是被发现可就不好咯。作品虽然某种程度上有点违背善良，但毕竟只是游戏，非常适合厌世的玩家拿来抒发情绪。有兴趣想来当个意外制造者的玩家们，可以打下关键字搜寻看看这款作品哟。